2013年9月14日的下午，前立法会议员范国威在旺角西洋菜南街搞街头签名活动，一个阿伯就上前闹他，说他捣乱香港。争执期间，范国威就说要报警拉个阿伯。一个退休的男子行过，就五分气，说范国威堂堂议员虾老人家，于是加入战团。混乱之中，范国威不断举起手机到影呢个退休男子，于是他就一时冲动咁话：信唔信我打你啊嗱？并且挥拳就作状打范国威。范国威即刻报警啦，就话被刑事恐吓。喺法庭上边，被告深表悔意，佢认为咧事发嘅时候系因为范国威不停咁用个手机去影佢，所以令到佢好躁。但系结果呢个退休男子都系被法官判佢刑事恐吓罪成，判监三个月，缓刑一年。同人唔同命，退休男子唔系传媒大亨，亦都唔系暴徒嘅金主，所以佢唔好彩，冲口一句打你啊嗱，就喺两个月内即刻被判刑留案底。唔怪得好多网民都留言话，其实今日的香港真的仲衰过 ICAC 出现之前的日子啊？点解啊？因为同样是刑事恐吓，我看不到黎智英案和以上的案件有乜嘢区别，纯粹是因为犯案者身份特殊，就得到截然不同的待遇。看嚟我哋距离人质又迈前了一步了。退休男子刑事恐吓之后即时被捕，两个月后迅速判罪。相反，黎智英犯案之后就两年零九个月之后先被捕，三年零三个月先受审。而最后更加因为被恐吓的人，他说他事发的时候笑笑口，一啲惊慌的表情都没有，所以法官认为他讲嘢不可信，反而指住鼻哥恐吓人的肥佬黎就是斯文人，诚实可靠，犯案的时候只是一时冲动。所以裁判官钟明新认为，即使呢件案刑事恐吓表面证据成立，但系咧就罪名不成立，肥佬黎当庭释放。呢件案系完全颠覆咗大众常理嘅。举个例，表证成立但系罪名不成立，到底系咩意思啦？嗬，系咪等于医生做完手术之后出嚟同你讲话，我哋个手术好成功，不过个病人死咗一样咧？又举个例啊，你恐吓人，只要对方处变不惊，原来你就冇罪噶啦。咁恐吓警察、恐吓军人。人永远都入不到罪的啦，因为不怕死咧就是佢哋嘅本能同埋特质，而胆大包天的人更加要注定日日俾人恐吓啦。边个叫你咁大胆，乜嘢都唔惊啊？睇俾人吓嘅。至于一时冲动，原来都是脱罪的理由啊！呢、这个就更加令大部分的在囚犯咧要呼冤啊！问心啊，边个杀人，边个强奸，唔系一时冲动噶？如果一时冲动就可以为所欲为，咁人同野兽有啲咩分别咧？官字唔只有两个口，原来佢哋心中仲有两把尺添啊！